9年多的时间完成我博士班的学位，来就去瑞士做了博士后，透过人体的免疫系统去想办法把癌症给 cure 掉。你经常跟我说你几岁了？他说你知不知道35岁，35岁就是一个大门槛，35岁没到达某一个position 或是一个状态，或是一个好的 publication， 他说你的 academic career 可能就是痛苦的来源，不快乐的来源，因为不断追求的是欲望和别人的评价。对，我觉得尤其是 PhD 到后面，我觉得做研究真的变得不快乐了，这很现实。你必须先变一个有地位，可是你为了要到达那个位置，只为了要去改变你内在的一些事情，其实你要一直面对很多不舒服的冲突。你做了很多的努力了，可是终究他还是因为是这个疾病走了。所以我常在想说，如果重来，我想问所有的人啊，应该没有人想要得，应该没有人想要得 cancer， 没有人想要成为为你提供数据，对，没有人想要这样子。那既然不想要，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多去想怎么样避免这件事？那我们常常在追寻这个学位地位的时候，有时候都没有去看到底自己真正擅长什么。就只是因为大家说这个好，我们就像鱼一样的跟着走了。可是我还能活着离开瑞士吗？现在讲他内心还有点激动。难道我在闭上眼的那一刹那，我在想的是我回不了家，然后我这一年过的是如此的高压？越是对自我要求高的人，乐于听所有人的意见。可是其实最不听意见的就是自己的意见。回台湾之后，我又不乖了。怎么样？回去以后做了什么决定？我又不乖了。就是因为我已经跳出来，我想要给我自己不同的可能性了。然后我不想要再限制住自己。那时候有一本书我很喜欢，叫做《没了名片，你还剩下什么》，有点不吉利哦。但是就是告别式发生的时候，我就在想，告别式大家上去缅怀的到底是缅怀什么？你的悼词会如何写？对，别人的缅怀你是缅怀你说哇，你是某某公司的高，不想要别人悼念我这件事，这件事情我好像没有意义。通常悼念的都是做了什么有趣的事啊，或是帮助什么人啊，是个什么样的个性啊。对，可是这些最本我最真实的个性，我有在我的这个工作岗域上面，我真的有淋漓尽致的去呈现自己。产生了什么？你做了一个好像很多人会觉得大跌眼镜的决定。机会让我来打工，我想要当店员，我想要按收银机，我想要哔哔，就是过卡，然后买东西那种感觉。就是 Your life should always in beta, you should constantly redefine yourself。就是就像一个软件产品一样，别觉得自己的就是产品的最终形态了。我很多的朋友啊，都是一路上学，然后又找到工作，甚至在很多科技公司做得很不错的职位。会担心我一旦放下了这些。像你说的，别人怎么看我？对，很多人都想不透。我说我的正职是饰品店店员我的兼职才是生技公司的医药顾问。哇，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人生啊！其实这个过程我的正职是，就是你颠覆了一般人的认知嘛。通常可能会是倒过来，我白天要在大公司上班，晚上去小店打工。对，我没有，我就会准时站起来，就说。那个我得先离开了，我店要开，我得去我得去店里了。是的，在这认识 Amy。嗨。然后呢，我们就聊到，其实你上学的时候也是，就是用了很多年，像我们一样，就是上学上了很多年。对，我花了9年多的时间完成我博士班的学位。哇，博士就9年。哇，是因为学的学科特别难吗？我觉得是我。因为做临床医学的，本来在亚洲的环境里面，尤其是台湾啦，本来就是会比较长的时间。然后二来是我自己本身就人家说没有 magic hand，所以变成做实验的时候就不是那么快的累积 N 值，然后就没办法，所以花了比较长时间。我小时候很单纯，就是一直觉得老师说小学毕业、国中、高中、大学就是研究所、博士班，我就觉得好像就是会这样一路上去，没有想太多。但是但很多人都会讲说，你毕竟研究所、大学之后就越专科了嘛，你要越专精，所以那时候我觉得我对医学、大健康这一块领域是有兴趣的，所以那时候但因为那个我遇到了一个状况是，我究竟是要留在台湾完成这些研究所学问，还是说要出国去？因为大部分的人可能。就是对这种学术界有憧憬的，可能都会想说就到美国啊，或是欧洲其他国家再去。然后我那时候是因为想说，我的想法呢，就是如果我要出国念书，在我还没有自己经济能力状况下，我是花父母的钱。是啊。但是我觉得父母赚钱也不容易啊。如果我有能力自己赚钱，自己出国，那不是更好吗？然后后来想了一想，我觉得最好的方法就是我在台湾先花比较
少一点的钱，但是去好的研究单位学习，然后之后出国工作做博士后研究的时候，因为这样我就是应该是这样就变成是我赚他们的钱，但是我也花他们的钱，是比较没那么痛嘛，就是那个比例上，是的。所以我后来就规划博士毕业之后要出国去念书所以出国做博士。你对就是这条路想得非常的清楚，因为这条路也是可能我们成长到过程中就看到的可能是唯一的道路，就觉得哇，这是唯一的一条大路通向前方，要好好学习，然后呢读书，读越高的学位越好，然后呢那就读完了以后就去到了瑞士。对，我后来就去瑞士做了博士后研究，而且那时候我去的时候刚好是我非常兴奋，因为其实我也原本是做癌症医学，但其实我很喜欢免疫学，因为我觉得人体的免疫系统就是我们从小到大最自然而然的防御机制，然后就是因为这个免疫系统，所以我才能让我们免于生病啊，还有包含也是免疫系统的刺激，让我们长成现在的样子。是的，是的，就是过敏也是跟免疫有关。对对对。是因为我们身体接触到不熟悉的东西，所以有一种免疫系统的激发，这个时候产生的看上去是过敏反应，其实就是免疫系统开始工作了。对，所以后面我开始，因为我本来研究癌症嘛，那这几年免疫治疗啊、免疫疗法啊、immune therapy 就越来越多人知道，所以那时候我也想说，我既然也喜欢这个学门，我是不是有机会把两个结合在一起？所以就很幸运，那时候刚好瑞士有一个也是台湾的学者，很厉害，非常年轻，就发到非常好的国际期刊上，刚好回台湾演讲。那我那时候因为刚好准备要毕业，就是在思考，就是你到底到国外去发展。因为做博士后，在国外博士后，我记得有2个 direction，一个是你可以在 academic 里面，不然的话就是进 company 里面做 postdoc。对，所以那时候我想说，问问看他，因为他是博士班就在美国念书，然后在美国做 postdoc，然后后来因为 publication 非常棒，就跑到瑞士的，所以是这样一个机会，突然认识了，就知道哇，有一次可以去瑞士的机会，对，所以就过去了，就也很喜欢我的题目，但我就是又没有 magic hand，就是做一做到后来，我的老师其实因为我相信他也非常高压啦，尤其是在这么短的时间内积累的不错的成绩，那我觉得其实全世界的学者们，这些 top 的 scientist 其实也都一直在看啦，因为我觉得科学领域里面，我不知道别的学科，但是我自己觉得在生物医学领域里面，这种不断的比较是需要的，甚至我都常讲啊，博士班毕业的时候的那一场考试，叫 defense 嘛，对 defense 本身就是一个你要防卫，你要去让别人，你要准备好所有的你的学过的各种，对，就是所以就有人说，为什么有些人说 PhD 毕业之后都很难搞？可是我其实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说，我不觉得这些人天性就难搞，我觉得他是在学习的过程里面，他被训练了一种我需要去 defend 我的观点。对，那你对我提出的质疑呢，我也很欢迎。我相信你不是针对我，而是你只是出于学术严谨的状态来去提醒我有没有考虑到这些不同方面。但是呢，我可能会对我的想法相对的坚持一些。对，所以这有没有体现到后来的婚姻生活里面？我的现在的这段婚姻没有，但是我也只有这一段啦。但是我前一个男朋友，就比较没办法，就是因为我也会很坚持。可是我自己有时候会觉得，还是跟人有关系啊。有些人他就能够接受用这种比较 serious 的方式沟通，有些人就是你觉得你稍微严肃一点，你稍微让逻辑开始，对，或者是说。像您刚刚讲的，就是我比较捍卫我自己的意见多一点点，那不一定这个人能接受啊。对，那可能沟通的风格不适合，就不一样。对啊，其实我觉得可能对你来说也是在这段时又有一些新的工作的经历、感情的经历，也是有一些成长。然后呢，也会去更多的去看两个人在一起怎么样用，就是能够互相接触的方式去沟通。对。然后呢，那份工作就是做了一段时间，那时候做研究癌症的，就是很多分析癌症数据。对，我那时候因为一直在想要找怎么样透过人体的免疫系统去想办法把癌症给 cure 掉，这是我的方向。通过免疫系统来去治疗癌症，去治疗癌症。那因为其实
好玩就在于说，大部分我们 tumor 的周围 cancer tumor 的周围其实都有免疫细胞在的，而且非常非常多，可是他们却像睡着了一样，好像没有发挥它的功用。因为照理说外来的不健康的，我们如果有自己的 defense 的 system，应该是要去就是 kill 他们，或是 eliminate， 是，但是没有工作，他们好像睡着了。那睡着了，免疫学家就当然就想去理解这机制是什么。因为假如我可以让免疫系统不要睡着，那是不是我就找到了那个 key， 可以去重新就是我们有点类似说 rejuvenate 这些 immune cell 的 function， 让他们重新激活、焕发青春活力。对，然后让他们想办法，就是再找到会去把这些 tumor 给消除掉的。这个是我很喜欢的方向。但做着后来，因为我刚刚前面有稍微提到我的指导老师，就是我的 mentor，他比较intense，他很希望能够在这个我做 postdoc 的时间内，他也是为我着想，因为他会觉得学术界本身其实在这种非常 top 的 scientist 里面其实非常竞争的。他常跟我说你几岁了？他说你知不知道35岁就是一个大门槛，35岁没到达某一个position 或是一个状态或是一个好的 publication， 他说你的 academic career 可能就没有了，没有前途了。哇，这其实跟很多过年回家的长辈问你都这年龄了，要不要结婚啊什么的一样。这其实就像你说，他也是为你着想，但是他是非常关注结果的。可能对他来说，这个研究并不是说有这种心流的状态去感受到快乐，而是说我想要那个结果被认可，被其他人认可自己的研发结果，能够获得更高的一种研究的级别或者奖项。对，那这我们也知道可能是痛苦的来源，不快乐的来源，因为不断追求的是欲望和别人的评价。对，就我觉得尤其是 PhD 到后面，我觉得做研究真的变得不快乐了。本身觉得投入这件事情是对着自我有期许，对着社会的想要有所贡献。可是当你发现这很现实，就是你讲话要让别人愿意听。在以前啊，这个什么 YouTube 啊、Facebook 这些还没有那么多资源可以分享的交流的时候，其实唯一能让你讲话有分量就是你的地位，你的身份地位。是因为你以前的渠道很少，然后沟通通讯的机会很少，所以呢就会只留给有地位的人。所以慢慢也养成了就是自然就会有一个观念，像我的那个 mentor 就跟我讲，他说你想要改变这世界，你必须先变一个有地位或者是讲话有分量的人，只有到那个时候你再来讲说你要改变什么什么才有可能。其实他讲的也没有错，在现在的社会还是这样运转嘛。可是你为了要到达那个位置，只为了要去改变你内在的一些事情，其实你要一直面对很多不舒服的冲突。后来就是因为在那边做博士后研究的时候，刚好遇到 COVID 那段时间全部都 lock down 啊，你也不能出去嘛。然后我那段时间开始一直不断的在思考，究竟我要不要在这条路上继续走？因为你提到这条路上也是一直分析很多的数据，这些数据都是来自于，如果这些数据来自于人，说明这个人已经得了 cancer， 可能已经 cancer 死掉了，或者是快要面临死亡。对，这也是对你的想法会带来一些思考吗？对啊，死亡教育就是你做了很多的努力了，可是终究他还是因为是这个疾病走了。所以我常在想说，如果重来，我想问所有的人啊，应该没有人想要得，应该没有人想要得 cancer， 没有人想要成为为你提供数据，对，没有人想要这样子。那既然不想要，那我们是不是应该要多去想怎么样避免这件事？那我自己觉得这个很 smart 的 scientist 很多了，我自己觉得，因为我说我觉得我没有 magic hand， 所以我觉得我可能这件事情不是我擅长的。有一个我一直常常在思考，然后也很想跟很多人分享的是说，我们常常在追寻这个学位地位的时候，有时候都没有去看到底自己真正擅长什么。就只是因为大家说这个好，我们就像鱼一样的跟着走了。可是问题是，
你可能不是一条要往这边游的鱼啊，你可能是适合你不是在小溪里游，你适合是要往大海里走的鱼。对，你可能需要往下游，有的人说人要往上走嘛，那如果你往上走，如果你是有一些鱼可能需要去上面更冷的地方，你可能要去产卵，那有一些鱼我要去热带就要往下游，就要去大海里面。对，就其实人也是这样，每个人都有适合自己的事情。对，那能倾听自己内心的声音，那个时候是怎么开始倾听自己内心的声音的？我那个时候，因为 COVID 的关系，然后好玩也是因为也是面对一个生死，虽然现在讲起来很夸张啊，但是因为当时疫苗还没研发，大家对疫情状况不明了，然后我那时候在那边所待的研究单位刚好又跟非常多的这些 Pfizer 啊、AZ 啊这些公司其实有些交流，所以3月份意大利疫情爆发之后，我们5月份就收到消息说，研发的疫苗放在小老鼠的体内，它那 boost antibody 的效率没有那么持久，所以看起来可能你必须一直 reboost。那这件事情其实就造成大家的震惊，因为在一般做这种疫苗研发，因为你要打很多剂疫苗本身就是个麻烦，然后二来是通常第一直观是你如果这个 immune 没办法被 boost 起来，会认为是 fail 的，所以我那时候就心里面想说，我还能活着离开瑞士吗？因为那时候飞机也停飞了嘛，什么都没了。我真的就在思考说，在我真的是眼睛闭上要离开这个世界的那一刹那，我到底脑海里面所拥有的是什么？然后我当下，现在讲他内心还有点激动，我当下就有点觉得说，难道我在闭上眼的那一刹那，我在想的是我回不了家，然后我这一年过的是如此的高压，然后身体不舒服等等这种，对，回不了家可能来自于一些恐惧，然后恐惧不想面对死亡，不想面对死亡的一个原因，恐惧死亡的原因是因为有 regret 有后悔，觉得没做，对，有事情没做，人生没有按照自己想过的方式去做。然后呢，你说到回头看那一段研究的时间，觉得很大的压力，可能也是来自于工作中，或者是老板对你的期待，对，让你压力。其实我常觉得啊，就是越是对自我要求高的人，当然我们都会讲，我甚至会这样说，我们都说我们乐于听所有人的意见，可是其实最不听意见的就是自己的意见，是的。然后在这个过程又不愿意去接纳我有我做不到的事情，去面对有些事情我真的做不到，就像那个萨古鲁讲的啊，我们人都有我们的限制，都有一些 limitation， 但是 beyond the limitation， 其他你应该可以掌控的，比如说你对于你内在的认知、是的觉察、自己的情绪、自己每天是不是快乐，这都是可以我们去掌控的。对，所以我后来就真的就觉得说，我觉得要，我也是在那个机缘底下遇到萨古鲁，所以看了他的这些影片之后，我发现确实我们对于自己想要的东西会不会都太 serious、太执着了？是的，可能有别的路能走啊。如果你相信自己是人才的话，是的，你一定会。对，其实你说的有别的路能走，这条路呢，可能最终也会把你带领到一个位置，就是它可以让你去认识到你自己，甚至是在我觉得即使是在医疗上，在癌症研究上，也可能会带到同样的位置。等一下我们可以聊到我们为什么认为它对癌症也会有帮助啊。然后呢，就说到那就想到当时做决定要回台湾，对，然后就跟老板说我要走了，我要走了，所以走了回台湾之后，我又不乖了。怎么样？回去以后做了什么决定？我又不乖了。因为毕竟在学研单位嘛。然后很多人学研单位，然后所以大部分回去之后，大家就会觉得你又是要再去往学研单位走，比如说台湾的中研院啊，或者是台大医院。你觉得博士毕业又在海外做研究，人才要继续放在这些研究机构？对，但是我就不想。我觉得人生。就是因为我已经跳出来，我想要给我自己不同的可能性了，然后我不想要再限制住自己。那时候有一本书我很喜欢，叫做《没了名片，你还剩下什么》。我就一直在想说，确实啊，我就讲这个可能有点不吉利哦，但是就是告别式发生的时候，我就在想告别式大家上去缅怀的到底是缅怀什么？你的悼词会如何写？
对，别人在缅怀你是缅怀你说哇，你是某某公司的高阶主管，会念这些吗？你赚了多少钱？对，会算。Amy 一生非常成功，成为了高阶主管，赚了多少钱？你的悼词不会想写这些内容。对，你不这些不是大家会想，我也不想要别人悼念我这件事。对啊，这件事情好像没有意义。是的，通常悼念的都是做了什么有趣的事啦，或是帮助什么人啊，是个什么样的个性啊。对，可是这些最本我最真实的个性，我有在我的这个工作岗域上面，我真的有淋漓尽致的去展现自己嘛？我觉得这是一个，对，这是一个特别好的思维方式，就是我也在一本书上看到叫做墓志铭的思维方式，也就是说，我们去看特别欧洲有很多墓碑，墓碑上会写他是一个很爱的父亲母亲，然后生在哪儿，但没有人把自己的那个 net worth 我的家产多少钱刻在墓碑上，那为什么要去这样做？对，所以这个呢，在后来在职业里面，比如像亚马逊公司有一个文化就叫 working backwards， 它的这个生活哲学呢，就像它这个企业哲学呢，就是说我们应该先去看最后的目的地目标是什么，然后再反向的往回推，为了实现这个目标或者实现成为这样的人，我们究竟当下该做什么？还有那本书叫 Seven Habits of Highly Effective People， 就高效人士的7个习惯，其中呢也说到了，就是 begin with end in mind， 我们做任何一件事儿启程之前，先想想结果是什么，结果是我们想要的，这个时候再确定我们该如何做如何走。然后就是追悼会呢，我会想说哇，很多人开追悼会的时候会邀请很多朋友来，好多朋友都4-5年没见过面了，然后呢来到自己追悼会上，就觉得生前都没见，死来一定要告别一下。但我会想，我这么多好朋友都聚集到一起了，我没有参加我的追悼会，这很可惜啊！我一定要在活着的时候见到朋友们。你有这个想法？对，所以我有一个想法，我想把它叫做人生告别会。我会想说，50岁的时候，我会邀请你 Amy， 邀请我的朋友们来参加Leon的人生告别会。这场会上呢，我会出现，我会首先跟大家一起享受这个欢聚这个聚会，然后这时候我会去总结我的人生，就像是你说的，这我认为究竟什么Leon的人生的哪些方面是有意义的，并不是赚了多少钱，而是去帮助了哪些人，我的人生中探索了什么事情，跟大家分享。这个时候呢，可能说如果我的身体还不错，还可以继续再活5年10年，我会想说，我50岁的人生告别会结束之后，我的人生篇章可以再开启一段新的人生。其实告别的不是我的生命的肉体，而是我前一段的人生的经验，我可以告别它，大家一起对那一段Leon告别，我又重新开启了一段新的生命。然后我可以就像是萨古瑞说，不断重新定义自己，就是你第2天就可以是一个新的人，不要给自己不要给自己设限。这个时候呢，我可以10年之后60岁再开一次人生告别会，这时候10年又有很多经历。那随之之后呢，身体不太好呀，就要5年一次。我想就是年老了以后就开始5年一次追悼会。等哪一次我真的就是闭上眼睛那一刻，我会感觉到是非常的愉悦。我的一生中实现了很多我的人生的理想目标，然后呢，也跟朋友们聚了很多次，我参加过很多次我的人生告别会。所以这一次，当我真的闭上眼睛，朋友们，你们办不办都可以，但是我已经不需要参加了。对，所以是有这样一个想法。你要说回来，你在就是回到台湾以后，就想哪些是你看到就是没有名片，那去除了你的这些 title， 你是博士，你是在这些岗位工作过，或者是这些专业的所谓的社会身份，那你究竟是谁？那从那儿开始产生了什么？你做了一个好像很多人会觉得大跌眼镜的决定。对。我就因为女孩子爱漂亮啊，我就很喜欢耳环啊，漂亮的项链，所以后来我回台湾之后，我就去我也以前很常光顾的饰品店，去问他们说，有没有机会让我来打工？我想要当店员，我想要按收银机，我想要哔就是过卡，然后买东西那种感觉。就说有没有对你有面试啊？因为是有点像朋友，所以就说他们刚好也是有这个机会，相信你肯定可以做好这份工作。对，他就有机会让我去了。对，那因为我那时候认识的这个老板娘，她本身其实也是有在学身心灵的，所以在做生意这件事情上，我觉得她也给我一个蛮大的影响的，因为她常讲你要专心观察客人的需求，不要急着介绍。
因为当你能够专心观察客人的需求，你看他都在哪一个区域走，拿的是什么东西，其实你如果认真观察，你可以感知到这个人现在当下其实需要什么。那他开饰品店的目的，他也说我的重点不是卖饰品，他的重点是陪伴。陪伴。因为女孩子啊，如果只要把自己打扮得漂漂亮亮，心情就会不一样。换一个耳环，换一条项链，其实那个感受就不同。那当然，老板娘本身是设计师，可是她就发现，当她在做她爱的事情，开了这间店，她发现她跟这些人有很多的 interaction，她发现能够陪伴他们这件事情是让她觉得更满足的，比卖她这些东西。那她觉得本来人与人之间交流是一种能量交换嘛，那我陪伴你，你跟我买东西，我有一点点金钱的回馈，所以它的定价等等的，我其实觉得是很 reasonable，然后又真的很漂亮，很别致。我觉得这是一种很首先是我觉得这很奇妙的一种想法，让我们想到了我们在萨拉热窝的古城遇到了一对年轻人，然后呢，就像我们俩一样，就坐在地上摆了一个叫 Traveler Store， 它就是旅行者，还是一对从北京出来的旅行者，他们就在地上呀摆了一些一路就是从中国出发一路到了萨拉热窝路上收集的一些小的饰品，旅行的小挂饰，然后他就在那卖，然后呢，我们就停下来跟他聊天，他分享了完全一样的想法，就是说他们坐在这儿呢，并不是真的去卖这些饰品，因为可能在那儿坐很久，人来人往也卖不了多少，但他们认为这是跟人建立链接的一个机会，因为很多人就会停下来，跟你聊聊天，你们从哪儿 Traveler Store，你们是从哪儿来的呀？然后这些饰品看着都是有不同国家不同文化特色，就开始会带来一些话题，包括我们也是因为看到他们能够把自己做在当下的这个状态，然后开一个小商店，才认识他们，后来呢还成为朋友，所以这就是我非常理解这种状态。对，所以那时候我也是在这个里面，因为他这样子的指导，在里面就对于，因为以前做研究也不是商人，就也越来越明白，就是到底真正的与人应对进退的这种交流模式该怎么样是比较好的，我觉得是比较健康的，甚至我会觉得这是比较有智慧的，因为才会长久啊。然后，但因为我自己对大健康我还是有我自己的喜爱，所以我后来就还是回到生技公司里面，就是往后面继续再去做生技相关的服务。那段时间做卡诗尔，以你的人生经历，还有你过去研究的高度，其实对你来说，我觉得有点像是一个游戏人生的状态，就是可能你虽然做着也是卡诗尔是吧？欢迎来买啊，欢迎你啊，然后是多少钱啊，但是其实你更多的是一种观察者的视角在做这个工作，你会观察到客人的各种各样的反应，他们的姿态，他可能现在是不是开心，是不是压力？因为我觉得你是在一种以出世的视角去玩入世的游戏的心态。没有，不敢这么说。但我觉得有一个很想要，那时候我有一个很大的感悟就是我也是很想就是跟大家分享，就是说我们通常在一个职位状态底下的时候，我们很难想象，当我没有了这个职位或状态的时候，我会变怎么样。然后通常脑袋里就会出现各种可怕的剧情可能不会被人唾弃啊，不被待见啊，或别人各种指指点点啊。然后甚至会觉得我是不是就浪费了我的所学，因为我花了这么长的精力走到这边，一定也是奠定了一些经验嘛。是。但是在饰品店的那段大概半年左右的时间里面，我发现一件很有趣的事情，因为我的过往的经历，所以来店里消费的客人呢，他们都后来成了朋友，都会默默告诉我说，我觉得你的气质跟一般的店员不一样。然后就会带好奇就会聊了就会聊到原来我是这样的背景，然后有趣的来咯，就开始跟你讨论健康的问题。就是我会觉得怎么样，如果你的人生有一个你想做的事，比如说我就是想对大健康就是有所贡献，希望能做些什么，老天好像就是还是会让你围着这些事情，是的，然后跟你做什么工作没关系。对。因为我在很好玩，我在卖耳环、卖项链，但是这个姐姐来坐下来聊天，聊了，是她跟我分享她得了 breast cancer 乳癌的心路历程，然后
他就开始跟我分享啊，不要年纪轻轻，不要自己没感觉就不愿意按时去做乳房摄影或检查。他就说他就是现在就大力的跟很多女孩子讲，一定要怎么样怎么样。然后我们就在聊聊台湾的医疗现在状况啊，世界的医疗状况啊，他治疗的状况。我那时候当下其实我很感恩，我有这样子的过去的经验跟知识，所以可以跟他讲一些事情。然后在某些过程里面，我自己觉得其实我也可能也安抚了他的焦虑，因为所以医学有的时候它还是跟一般生活有一个距离，尤其是在专业科目的治疗上。那我刚好可以有过去的那些经历，所以查找这些资料比较快，也比较知道现在可能最前线是什么状况，所以让他明了，让他比较安心的愿意去好好接受或配合治疗，我就会觉得就还是走在我喜欢的方向。是的，我觉得对他也是很有意义的。他肯定没想到来到饰品店买项链买耳环，结果还看到了医生，还帮助自己。没有，我不是医生，就是帮助他从医学上能够找到了一些看到了一些选择，因为你可以帮助他看到选择，心理上也可以给他带来一些安慰。其实我们就像说的，不光是我们作为一个个人要承认认识到我们哪些不知道，哪些做不到。对于整个现在人类医学也是这样的。很有名的一句话就说是 cure sometimes, comfort always。现在医学主要就是说我们主要能做的就是安抚你，其实真正能治好的病呢，好多病都是治不了的。我们可以尝试，但是治不治得好要看这个病人自己本身身体的反应。对，所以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有趣的经历，然后就是给人最终还是带来了就是你热爱的医学上的一种帮助。对，我也是在这件事情上面去看见，当你自己有一个你想要走的方向的时候，真的不用怕去跳开你原本的位置，对，因为一切都会安排好。对，其实这让我想到，我一直在科技公司工作，然后呢，我们住的地方呀，离 LinkedIn 的办公室很近。那 LinkedIn 的 founder 呢，他说了一句话，他就说 ，Your life should always in beta, you should constantly redefine yourself。就是就像一个软件产品一样，别觉得自己的就是产品的最终形态了，我已经发布了，已经不能改变了。你的人生呢，始终应该是一个软件的测试版，就是似乎也开发的完成了，可以给人用了，但是呢，把它定义为测试版的原因，就是在于我们可以不断的去进行改变。然后呢，就像是我觉得很多的朋友啊，都是一路上学，然后又找到工作，甚至在很多科技公司做得很不错的职位。会担心我一旦放下了这些，像你说的，别人怎么看我？对，我的同学，以前的同学，我的朋友怎么看我？我的同学会继续爬梯子，我就会比他爬得低了。我的家人怎么看我？我的其他的亲戚怎么看我？社会怎么看我？会产生很多的对未来的恐惧，而这个时候呢，就没有让他去倾听自己当下内心的想法。这个时候呢，其实他就一直在因为未来的恐惧，所以不敢倾听内心的想法，就在这条路上一直也就说好，我蒙着眼睛继续走吧。那你那时候怎么跳出来？其实呢，这个时候跳出来，我觉得最难的就是像我们说环球旅行，最难的不是说旅行上的准备，而是放下过去也有的东西。这个放下 detachment 是最难的一个过程。那我们呢，也是刚好你提到疫情，其实我觉得我们也是在疫情的过程中受到了一些思考的转变。我们在疫情的时候呢，所有的商店关门了，然后又可以远程工作，我们就开始想，与其待在家里远程工作，我还不如我们开着房车去国家公园远程工作。我们在国家公园里面远程工作了好几个月，非常好的体验。白天连上网工作，晚上的时候呢，就是因为那时候联网车要开一个很大的 signal booster， 在车上面的天线还有很大的功率，那就不想一直开着，晚上的时候就不开，刚好不开了就没有网，没有网特别好，坐在躺椅上看书，哇，看得非常的沉入，对，然后跟家人一起相处的时候也是，就是完全就关注在当下，因为你周围都大自然啊，然后网络也切断了，就觉得哇，这种活在当下的感觉非常好。然后呢，其实工作上也挺有效率的，白天可以继续的工作，然后一直持续了几个月。有一天呢，我跟我太太露露就突然坐在房车里面，就说你看房车里这些东西，这就是我们生活所需。那我们再看看家里面那么多的房间，那么多的柜子，车库里的柜子，客厅里的柜子，摆了那么多的东西，对我们的人生真的有用吗？我们的家就像昨天咱们赛锅入说的，你的家变成了一个仓库，你在把外面的东西不断的往家里这个仓库搬的把家搬成了一个仓库。但其实呢，
我们突然领悟到，我的生活不需要仓库，然后呢，我们可以把这些家里的这些我们以为以前需要的东西，结果都在货架上吃灰的东西完全断舍离，然后呢，那逐渐的我们就是出来旅行的时候就很容易就选了4个旅行包，然后呢断舍离到4个。其实呢，越旅行越发现我们的生活需要的东西越少，然后有一句话说 the more you know the less you need， 因为会发现啊，真的就是东西需要的东西更少。我们去肯尼亚的时候，这个行李延误，行李没到，然后我们在大草原上面没有我们托运行李，没有什么衣服呀什么的，就是裹一件非洲人穿的袍子，然后也很快乐的生活了，在整个大草原也活下来了。我就觉得哇，从那一刻之后，我们把4个旅行箱减少到了3个，越旅行东西越少，是，其实就是这是一个转变，就是能够放下。那你说放下我们的过去有的财务的这种享受，也放下了很多以前的 identity， 比如说是所谓的什么样的企业的领导者的身份啊，这些其实都可以放下。这个放下，我在有一次叫一个硅谷的领导者峰会，我是在那个领导者峰会的 board member， 我在做服务，然后呢，当时我就想在开场的时候跟大家做了一个介绍，说我们这次活动我提一个建议，因为我发现2个人一遇到呀，先说，哎，我在谷歌工作，你说我在 Facebook 工作，人们认为2个人见面，首先认为定义自己的是自己的工作。然后呢，我提出了一个思想，说，哎，我们大家在这次这场活动中，我们既然叫做 leadership community， 那不如我们先聊一聊，说我叫 Liam， 我对 leadership 的认识是什么？比如我可以说我认为 leadership 就它不是 management， 不是让人们怎么样做更好的，可以更有效的去实现企业目标，而是我们一起去想究竟该往哪个方向走，我们如何把梦想去种植到每个人的心里。就是其实是我们找一个话题，你也可以分享一下，哎，你对 leadership 的想法，同样我们可以产生很多的共鸣，可以成为朋友，而不要一上来就说我的名片上有这些 title， 对，所以才说没了名片啊，我才会说想把那个名片撕掉。所以呢，说回来就是你就把过去的名片撕掉了，其实这也让你开启了一段新的人生。对，所以我确实也是这样放下，有了刚前面那些经历，这时候其实再回到生技公司工作，那个心态其实不一样了，就可能有点像你讲的，我就变成比较原本是坐在里面的角色，其实在这份工作里面，我变成我有一个跳出来的视角，可以去观察，比较明确去知道我为什么要在这份工作里面。到底要会什么？那因为那时候我在想的是说，因为我自己也比较知道我自己比较 people person，我很喜欢跟人讲话，我很喜欢把我知道的东西跟大家分享。那医学里面，当然我也可以把我的 knowledge 去给 talk 给 speech 让大家知道，可是大家讨论的还是很学术的东西。但我更喜欢的是，我常常这样哦，很多人都跟我说他不敢相信，我会把我博士班在研究的题目拿回去跟我的爷爷讲然后要讲到他听得懂。哇，那说明你对这个领悟非常透彻，才能够把爷爷讲懂。但我也觉得这也是我的爸爸告诉我的，他说你只有当你真的懂了，你才能够用很简单的语言讲出来，不然你讲了一堆专有名词高超好像很难很怎么样，其实你可能别人不懂的人觉得你好像很厉害，对，但也会有人说你在显摆啊，对，就是对，其实这也说明了我们自己并不是很懂。我非常赞同，在设计软件在设计产品的时候，有一个设计上的 principle， 就是说你设计一个好的产品是不应该有说明书的，它应该是非常 intuitive， 拿到手里让小朋友就可以使用，奶奶3岁的小朋友都可以使用。比如说 iPad， 它很成功的原因并不是因为它有很多高深的科技告诉你它的 CPU 是多什么速度，内存多大，它主要就是当你把它给孩子的时候，我们的孩子2-3岁就可以使用，你就发现这一定是他做对了一些事情。对，所以我重新调整我到底未来我想要走的路的方向是什么。既然如果我是一个 people person， 我可以把很困难的东西用比较白话的方式跟别人分享，那我觉得这件事情刚好 match 到我从原本做 cancer 的 therapy，我想要变成是 prevent cancer的 therapy。那你要 prevent cancer， 其实有很大的一块，也是为什么现在很多人觉得很难做的，就是沟通观念的建立。观念建立其实是最花时间的嘛，因为而且人都这样，就是没有生病都不会有病识感，不会觉得自己需要注意生活的改变，不会去想到我饮食要注意什么，因为就是照那样吃啊。然后我因为这样，所以我重新去想说，那不然我进到那个
生技公司，我去看看，因为生技公司就是最直接 sell 这些学术的东西，然后转成产品，然后卖给需要用的人嘛。所以那个时候是开启了一段兼职的工作吗？我算是我一开始在饰品店工作的时候，确实是兼职去生技公司当顾问，所以很多人都想不透。我说我的正职是饰品店店员啊，我的兼职才是生技公司的医药顾问。哇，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人生啊！你可以说一下，我的正职是在饰品店做收银员，我兼职可以做科技公司顾问、投资顾问，然后医疗顾问。对，就是我让我转成这样子。那其实这个过程我觉得也蛮好玩的，就是你颠覆了一般人的认知嘛。通常可能会是倒过来，我白天要在大公司上班，晚上去小店打工。对，我没有，所以我反而在办公室，因为我的这样的状态，但我也必须说我感恩当时的主管，他允许我用这种方式，所以我那时候真的是以这样9点到办公室坐好，然后3点我就会准时站起来，就说。那个我得先离开了，我店要开，我得去我得去店里了。对，现在是在印度南部的康巴托尔。对，印度南部其实在山里面，离康巴托尔的机场呢还要再坐车1个半小时的一个山里面。你当时怎么知道有这个？我是因为之前萨古鲁2019年，其实是因为他的出现，他在 YouTube 上面 pop up，我那时候刚好正在人生的这种就是重新整理的时候，那因为他出现，我发现就是这个老爷爷还是爸爸，讲话还感觉还挺逻辑的，他不是跟你讲的好像什么太神飘飘的东西，就是非常可以落实在生活生命里的一些道理。然后学了之后，我是看了他的影片，持续的看，然后有做他的那个 Isha Kriya，然后做了之后，我自己感受很深，我发现他改善了我很多身体、心灵的那种平静感。到我去年年底的时候，他最近一直在打那个内在工程 Inner Engineering， 然后我特别喜欢他这个观念，我们会一直找很多方法 technique 去修我们外在的东西，可是我们里面都没在修，对。所以当他提出了一个可以去修内在这件事情，其实我知道很多年前就有了，但是这一次我就刚好我觉得也是时间到，我就突然间就觉得我很想报名。你很想报名，然后拿出人生中其实来还蛮久的，拿出一些时间来过来，对，那也要跟家人沟通。但我也还好，就觉得我先生也很支持，你就问他，所以我就说，我觉得我先生对我来讲，他就在执行他的 devotion。对，他的 devotion 就是你，他认为你比他的生命更重要。对，就是这件事情，其实让我非常就是觉得很感谢的，非常感对。我记得你说1月份的时候，你跟你先生说，对，有这样一个活动，我是很突然的，就1月1号大家都放假，新年的时候，对，然后就在那边滑手机，然后就看到这个有一个 Grace of Yoga 的 program， 对，就我们现在的 program， 对，然后我就想了一下，我就转头过去跟他说，如果我3月份告诉你我想去印度一趟，那可能时间会待比较长，你可以接受吗？然后他就轻轻的说，那是什么？我说就是 Yoga， 萨古鲁的 Isha Center， 我想去看。他说好啊，但你一个人去吗？我那时候当下 catch 到的是，他没有任何的拒绝，他只是他在干嘛？他又在担心你的安危。对，所以他只有告诉我说，你不要他说你如果一定要一个人去，我会比较不放心。你如果能够找到有伴一起去，那他说可能会比较好，因为毕竟不是说印度一定是危险，只是太不熟悉了。对，没有来过嘛。但其实我们来了会发现，印度特别是我们在的这些地方非常的安全，我们的经常包啊、鞋啊就放在外面，回去的时候都在，就很安全。是的。那就说回来呢，他真的是给了你很大的支持，然后就是二话不说，你说想3月份想来印度，然后就说就去吧，对啊，就只有叮咛啊。那我也是觉得说，那个。关于 devotion 这件事情，昨天我才在跟朋友聊 ，devotion 不可能是单方的，一定是互相。所以某种程度，我觉得我能够对他的回馈的 devotion， 就是我去允诺他的期待，或者是允诺他的需求。比如说他担心我的健康，或者担心我的安危，那我的 devotion 也是一定好好照顾好自己。我一定要照顾好自己。那
fulfill 这件事情，我势必就是我有去找嘛，我就去上网找看看，或是去台湾的群有没有人也是要来的，我就也能找到伴啊。那有伴他放心嘛，对，那他就可以更自然。那我觉得我也有能力跟有这个 responsibility 去 response 他的需求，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交流，对，是一个正向的沟通，就是我清楚的说出我的需求，我对你的支持，同时呢，你也会正向的去回应他，这就是非常好的夫妻关系。是我怎么来到这儿呢？就是因为，我太太看到露露看到我，就是会研究一些就是超越宗教的这种想法，能够去释放自己的自由，什么是自由，如何获得自由。然后呢，也会看到说，看我有的时候看我在看萨古鲁的视频书，然后呢，他发现的有 Grace of Yoga， 说，有 Grace of Yoga， 我们本来打算是来印度参加他的这个 Holy 洒红节，然后呢，就是非常热闹的一个民族的庆典，对。然后呢，一看日期，刚好是我们来的，其实比我们来要早一点的时间的。那他就说呢，那我觉得你应该来，会收获很大，他就很支持我，所以他帮我报的名，对，就整个报名其实是他帮我报的名，哇，对对对，所以也是我觉得就是要有就是互相支持的人，对对对。